火车里的这种千奇百怪的这样一种社会小的一种浓缩的一种社会状态，我觉得它特别值得我去观察、去描绘。因为火车对我来说是非常有感触的，因为我每次回新疆来回都需要7、8天时间在路上，而且都是坐着这种来去，所以每次呢穿着干净的衣服到达目的地的时候呢，无论从北京到新疆还是从新疆到北京，衣服全部都变成了黑色的煤炭味，而且满身也不能洗澡，也不能洗脸。当然在火车上有时候都会躺在地下。这个绿皮火车是我与家乡之间的一种必然的纽带。好像呢到现在为止我还有这样一种习惯，比如乘坐火车，也不一定是坐火车，我坐地铁或者是在一个咖啡馆里稍稍休息一会儿的时候呢，我只要听到旁边在说话，旁边邻座在细声细语的说些小的声音当然不一定是唱歌，我才感觉睡得更香，因为我会感觉到这种声音会成为一种催眠曲，同时呢，它是一种让我感到我已经坐上火车了，而且离目的地已经不再遥远了。这种感觉，这是在这大概是2年级左右吧画的。可以看到有这个过道推车，有这个工作人员把这个送餐的餐车推过来。地上躺的人呢还在睡觉，可能这个早上没办法起来，因为他半夜睡不着。但是呢，这种场景呢，在今天呢，实际上在火车上，任何地方都看不到了，完全没有了。就是这种胶州的那种生活场景，已经难以再次遇到了但是新的场景又不断的替代出来。比如说很多人低头看手机这样一种滑稽的这种景象呢，可能是网络新的这样一种新型的一种技术生活方式带来的一种新的可能是一种进步。但是我总觉得这种还是十分怀念过去人的那种挺质朴的这样一种健康的神情吧，和那种带有温度的这样一种人间的烟火，所以这种东西至今难忘。